青哥，把这个给江少送过去。等等。这样给他送过去。是。江玉侯。娘娘命奴婢给江玉侯送书。啊。江大哥。啊。奴婢告退。好。江大哥，她是皇后娘娘身边的宫女吧？嗯，是啊。哎，珍珍，你这是？哦，这是我今天刚做的甜品，特别甜，快来尝尝。好。好吃，这么好吃的糕点，有没有给陛下送过去？陛下不缺这么几口糕点。江大哥，别光吃，我给你倒点水，喝水。好。对不起啊，江大哥，你去换身衣服吧。好，换一件。我先走了。好。金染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明日有事。官衙东角门，皇后娘娘竟然敢私会江大哥，她怎么敢？不行，江大哥是我的。江大哥，嗯，谢谢你今晚陪我祭拜爹娘。今日是伯父伯母的头七，我受陛下所托陪你前去祭拜。陛下真的很关心你，以后你们兄妹就要相依为命了。哎，志展，志展你怎么了？我没事，可能就是今晚哭的太多，有点累了。今天你累了一天，早点回去歇息吧。江大哥，谢谢你陪了我一整天。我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你我兄妹用不着这么客气的。